这个煮面再这样煮不行的。这个火得关了，应该，因为这面再煮它就软了。就差这一丢丢。刚好就这一丢丢。嗯。好了，丁，去。行吗？嗯，很好吃。行不行也就它了。面条呗。来，快来吃。给。啊不，我蹲着。哎，其他人吃了吗？曼曼，哎，哎呀，我来了。涛涛，哎，这坡真有点陡。太阳神，太阳神。太阳神哥哥那呼噜声横啊！太棒了，那呼噜声。我前一秒还在跟他讲话，过了几秒钟，他就已经开始慢慢的。我说这个呼噜还行啊，还行。不对劲，开始慢慢的，还行。不对劲。丁儿特别惨，他睡在暴风眼上。我怎么隐约听到有人在谈论我呢？我们准备当着你议论你，只是因为你来太晚。我们有在议论你的呼噜声。为什么你们觉得不会是小丁呢？不可能是他。你们带有偏见，就觉得韩东君看着就像会打呼。不是，因为我也会打呼，打呼这个事儿不丢人，但是我只是觉得说就是很 man 硬汉那种形象力度。那我那不是呼噜声，是牛叫声。